欢迎收看富甲天下。今天的格局就是量缩反弹，量缩反弹。昨天台北股市回档的时候，它出了大概5500亿的量，今天怎么看预估量都是剩下大概4000亿的，4000亿。你自己看啊，我们先看这个量能啊，这个量能哪里有点不太对劲的地方啊？这么少的量，你注意看啊，这边往上推升呢，不管它怎么推，它绝对没有这么低的量，4000亿，它推不动的，它推不动。加上说这里，昨天外资其实并没有卖超很多，昨天外资卖超大概70-80亿而已，就是昨天的那个600点的跌幅，几乎都是我们内资在卖的。昨天融资也大降融资大降53亿啦，好，这就代表说内资在退场。昨天的低点，首先最低点大概22130，我在早上的时候还是有讯息的部分，我说过加权要看到22150，你才可以看得到有效支撑，有没有真正的支撑在22150嘛？然后这一次全世界大跌的真正的敌人是什么？降息啊，你注意看9月份的降息才是我们这一波里面真正最大的敌人。因为川普讲的任何的政治语言都是短线，短线政治啊，真正的降息才是这一波下跌。因为我前面一直在跟各位强调，这里会弃股转债，不是半股假钞，跟那个没有关系。它最主要还是在于多杀多的格局，昨天的600点就是标准的多杀多。从很早了，6月18号，那上个月的事情，我说过不出意外的话就要开始有意外了，这个我都没有改过。台积电那时候大家在说台积电要上看四位数咯，对不对？来了不出意外就有意外。为什么？因为台股距离 AI 越来越近，这个泡沫化越来越近，是6月18号。再来6月27号，为什么当时的通膨的 CPE CPI 开始往下降？我说过降息就是弃股转债，鸿海跟台积电是不是首当其冲？我们看一下鸿海跟台积电。鸿海7月9号，6月27号在哪里？6月27号在这里啊，大家还在庆祝啊，那时候正准备降息啊，对不对？准备庆祝降息啊，结果再创新高230234，对不对？好啦，降息确定了，来开始。台积电6月27号在哪里？6月27号台积电才960，对不对？当时大家说上四位数，对，它会去到，它是台积电确实是会四位数，它确实是会。可是四位数之后呢，你自己看嘛，台积电上1000块，哇，上去之后大家就庆祝之后呢快速回档，造成台股的2500点的跌幅。7月1号其实当时就已经准备要降息了，通膨降温，降息是来真的，这是7月1号的，这些都是准备要发生事情，准备要开始出事。再看这个7月8号，对不对？台股赶时间嘛，什么意思？当时台北股市它其实在跌的时候，它有一个准备动作，它从7月3号开始平淡无奇，它那时候运量才23000而已，它运量又开始往上推，你看到7月8号在这里，准备推哪里？准备把你推到24000，这些都是5500亿的量，这些都是5500亿的量。它准备往上推，它推的过程里面，它具备了什么？台积电，法说会，这个通降息，加上内资推波助澜，一次把它往上走。因为当时在涨的时候是什么？金融、银建，这些内资型的个股开始往上走。这个都是连续剧的，台股赶时间，准备要降息。你看，这个才是真正的意涵，他们在准备动作。7月15号，
准备回档了，我跟你说过要小心，要非常非常的小心。7月16号，1月18号是什么？法说会嘛。台积电先涨再说，所以当时台股是什么？24000。16号、11号开始准备要震荡了。你看，当时收什么？上影线的24000，量能在4600亿啊，对不对？这三天都在跟你警告了，这里就是要回来了。为什么？台积电法说嘛，他利用法说会作为一个利多，然后来利多居然是跌的哦，隔天说会涨，结果持续在杀盘，而且他杀的第一天是外资卖的，杀的第三天是内资在卖的。哎，降息是国际股市在做个回档，怎么会跟我们的内资有关系？你不觉得这个很蹊跷吗？就你去看一下整体，如果说我们今天只有看技术线型啊，这个涨多拉回很正常嘛，对不对？可是重点是他在拉回前的一个月，这里就在准备了。6月28号，7月底的时候就在准备通膨往下降，准备降息嘛。我说过，降息其实对股市是不是好事？但是持续推升，还硬给它拉上去嘛，24400嘛，硬拉的嘛。什么叫硬拉的？找一些似是而非的利多往上推，然后大家又疯狂的再买一次股票，对，冲出去买了，你到底获利了结了没有嘛？难不成你要跟着这些融资一样吗？连续三天，这从22400点开始，连续三天大减了接近80亿的融资，80亿融资等于是400亿的股票的价值。重点是这个400亿，你是买在这里还是买在这里？买在这里没有关系啦。哦，如果你买在这里，那你这个融资就亏大了，对不对？你要等那个时间内你才要来再来卖吗？那不是又开始追高杀低？因为你在24000点的追高杀低，跟你在14000点的追高杀低，那个的意涵是不同的。因为我发觉到这个台北股市回到20000点以上的21000、22000以后，大家已经开始在 all in 了，压身家的在买股票啊，这个是很危险的事情。我想讲很危险的事情，因为降息才刚刚开始，而且它还没开始正式降。等，因为现在到9月份才会有看得到是不是真的要降息。那我认为会降息。那重点是现在到8月份降息前，哦，可能降息了以后，全世界股市才会有一个像样的反弹波嘛。今天昨天跌600点，今天涨了500点。哦，量能不一样，卖下来谁去接的？谁去低接的？那今天上去的时候是谁没有卖的？今天上去有人刻意没有卖股票，干嘛？为什么不卖？他等你再谈嘛，多谈一点点他才会动手，对不对？联电今天没什么谈嘛，台积电嘛，对不对？拉台积电最漂亮嘛，240点他贡献的嘛。但是还有200点呢，还有其他250点谁贡献的？来看运输股，光这个先慢慢再谈。金融、营建、生技，对不对？非电的，你看营建、运输股谈很多哦，电机也是哦，哦，对不对？这个营建、哦、金融这些都是内资啊，电子反而只是照着 Nvidia 反弹而跟着涨嘛，对 ，Nvidia 反弹4.7%嘛。但是美国这个科技股的卖压是存在的，因为 B20 哈，这个最新版的这个所谓的 GB200 降规版的中国大陆要，不是，应该说美国要限制扩大啊，美国要限制辉达的晶片销售，对不对？连降规版的 H20 就是所谓 GB200 的降规版，它都不给你卖哦。B10 也不卖了啦，都一样，反正他就是要限制你，限制来限制去。好，限制来限制去的结果是什么？
回答股价的修正嘛。为什么人家说台积电有接到来自中国大陆的急单，跟配合刚刚的 B10H220， 对不对？是不是这两个是对应的？可是这个急单却又会受到美国的钳制，你有没有觉得蛮好笑的？一方面这边在讲说中国大陆对我有危害，一方面你要卖东西给中国大陆，搞了老半天你要限制他，你要卖东西给他，你到底想怎样？对，所以他们现在回头来才会去限制嘛。对，那我们卖东西，你说你真的，我们真的可以把他踢走吗？我们卖东西给美国，美国要卖给中国大陆，然后叫我们要交保护费，你不觉得我们很难做人吗？对不对？人家一下子叫你，付钱了，一下子叫你说你要卖东西给我，然后你不能卖东西给他，你还要付钱给我，那到底是你要我怎么样做？所以我们就搞不清楚了嘛。我卖给你也不行，我不卖也不行，那我跟对岸做生意也不行，对不对？搞到后来已经里外不是人了。台湾现在不就是这个问题吗？你以为这个问题会这么快结束吗？川普还没当选呢，川普要11月份，川普会讲什么话？我告诉你，他越讲越狠。为什么？这叫选举语言嘛。那你说贺锦丽会不会当选？我跟你讲，不会的，美国不太接受的了。这个以后你慢慢看下去，你就会知道了。所以这个都是会产生多杀多的问题。昨天就是多杀多600点嘛，降息是预计的，一定要走的。所以这里我们去找的这些个股，它其实都跟降息没有太大的关系，因为它都是中小型，甚至于小型股，它也没有跟美国有太大的关系。你自己看嘛，智元跟威盛，对不对？对面在干嘛？你在去美化嘛，先去中化来了，去美化，它要自研晶片组，对不对？智元，它有14奈米嘛 ，AI 的开发案，最主要是它能够优先受惠嘛。在大家还没有办法进去的时候，他就优先受惠，什么意思？老实讲，现在很多比如说像鸿海已经搬出来大陆了，他有的时候你再回头回去很难了，因为他的土地的价格嘛，还有你重新再找人很难嘛，而且这边又跟你说不能卖苹果，又跟你说国营企业不能怎么样又怎么样。所以转战印度嘛，指望印度能够取代中国市场，那我跟你讲不可能，我挑明的告诉你不可能。印度人虽然他们可能也会比较喜欢外国货，但是他们的政策跟中国大陆是一样，他们喜欢用国货，因为他要培养自己的东西。所以你卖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又会卖不动了，这个就是这个应该是要这样讲啦。我其实你美国的东西要卖去中国大陆，会卖的比印度还要好，因为印度的有钱人还是比较少。印度的那个集中化，有钱人的集中化比中国大陆更严重。这个是后话了。但是真正的商机就是在这里嘛，智元跟威盛嘛。智元跟威盛，你看看智元嘛。智元今天早上也是反弹嘛，弹不多，但是你自己看嘛，它的下跌的幅度里面其实跟整体性跟台积电来比相对抗跌嘛，连威盛都是抗跌啦。威盛其实没有跌到，它还没涨到哪里去的，威盛是没涨又没跌，威盛是没涨又没跌。可是威盛昨天是开下去之后开始往上拉，今天早上的威盛是在这边频繁震荡，因为没有大跌嘛，所以他今天也没动，他很好笑，没跌他也不动，涨的时候他也不太爱涨，他是属于我走我自己的路，他没有跟大盘有关系，他就我走我自己的路，你涨我也不理你，你跌我也不理你，那就类似这样。
所以在操作面上面，我们本来就是把它独立于大盘之外，大盘对它来说参考，智源也是一样，世新今天早上也是一样，昨天就已经开始了嘛。昨天的世新其实也是在留下影线嘛，昨天大跌600点，世新收红 K 棒嘛，对，反而涨了 1.2%， 今天留上影线很正常啊，为什么要留上影线？前波的卖压还在嘛，这个多空线下来之后开始往上勾嘛，意思就是说我多空线已经开始翻多了嘛，这里已经翻多了，融资也降了，这里正在震荡嘛。世新里面真正最厉害的地方还没开始发酵。什么叫做还没开始发酵？世新第二季营收季增30%嘛 ，HPC AI 占其营收高达90%嘛，还有它的新的造车新势力叫做魏小李嘛，这个等一下我们休息一下回来，我们再来多聊聊世新。2781-0909，韵达投顾真心照顾。韵达投顾成立于民国84年，是一家政府立案合法运作的投资顾问公司，拥有证券及期货双执照，更是国内少数老字号的投顾公司之一。投顾业是一门良心的事业，面对的是高获利与高风险的投资，我们不造神更不成魔，专业智慧经验负责，用最严谨的态度最严格的标准来决定股票买卖，带领会员稳健的获利更是我们唯一的宗旨。韵达投顾真心照顾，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欢迎回来节目现场，好，来聊聊世新好了哈，世新可以好。营收了哈，营收它没有问题的哈。这个2026年说上看72块了哈，那我认为先不要管是不是来到72、73，我们先看24跟25哈，持续成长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有7纳米、5纳米跟 AI 的部分，还有 HPC， 还有 Chipset， 就是小晶片组啊。这个所有的客制化的这个所谓的高阶的封装测试，都跟谁有关？其实也跟台积电有关系的。台积电真正的成长呢？是在 CoWoS， 所以台积电一直在扩厂，在扩它的先进封装。现在嘉义因为挖到了遗迹，所以暂停。但是嘉义厂也是 CoWoS， 所以 CoWoS 是不是金？是不是世新？对不对？你等着看嘛。CoWoS 就是占有世新，对不对？应该说 CoWoS 里面，台积电 CoWoS 里面世新占了一部分。你越扩厂，对它越有利嘛。再来，魏小李，这个是大陆的造车新势力魏小李，这个人家这边在做自驾，自研智慧驾驶晶片组，他要脱离辉达的依赖性，所以他要自研嘛 ，tape out 就是流片，就是制造，就是试机测试，测试阶段，理想未来都有这样，魏小李对不对？都有做哦。而且 ADS 这个也是标准，现在早就在做了嘛。所以世新呢，本来就是自驾的龙头，车用晶片龙头。所以你看大陆在做车子，他们是大陆市场已经超过美国了，他们都是以量来取胜，他们现在的值也赶上去美国的造车的水准。所以这些的晶片组的营收啦，营收对于像世新来讲，对不对？人家是什么 IP 嘛，你做越多，我收越多钱嘛。那我跟
谁做谁做有什么关系？没有关系嘛。我又不是在台湾生产，我是帮你协助设计吧。可能是台积电的 CoWoS 封测嘛，然后绕来绕去，绕来绕去，绕到后来变成他们自制晶片组，而我自己设计的嘛。好，我找世新某一家厂商，我给他权利金，我买他的电路图嘛，对不对？那也是我自己设计的嘛，所以他很好，他很好去讲呢，你知道吗？所以等于是说我可以利用世新来变成我自制晶片组，那事实上也是我们台湾协助设计的嘛，搞了老半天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所以你看看大陆这个东西，而且他们在玩什么萝卜快跑，这个本来是 Samsung， 结果良率不够高，现在跑，现在转去最领先之晶圆代工厂制造，这什么概念？台积电嘛，他只是没有明讲。现在全世界谁是最厉害的晶圆代工？台积电呢？台积电 CoWoS 是不是最需要？不是，台积电的这个 CoWoS 是不是先进制程？没错吧？先进封装吧？谁能够去协助设计？就这样子而已嘛，就是这么简单而已嘛。就算台积，因为台积电它是因为占全值，所以它会被外资卖嘛。台积电是外占全值，所以后来它的压力会比较大嘛。而且现在又被人家频频点名，我跟你讲，它的问题都是不是基本面的、都不是基本面的、都是人家为了要对付它而对付它了。那世新呢？世新的成长就是基本面的啊。为什么？因为它股本很小嘛，世新股本才8亿多嘛，世新的股本才多少？7.89亿，这个台积电零头都没有啊。他不会占那么多全职，所以他不会被那种政治人物点名嘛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时间点啊，你被那个川普点名都没有好事，因为这个家伙很喜欢制造仇恨，他利用仇恨来骗选票的，不要说骗选票，他利用仇恨来增加他的选票，而这种就所谓的民族主义啊，自我膨胀主义啊，这个很容易当选的啦，这个选举的东西我们看多了啦，很多时候也是这样子玩的嘛，所以等着看吧。所以像这种世新在台股往下走的时候，尤其是台积电，它往上走的空间就越大，更不要讲说它的业绩，更不要讲说它的业绩的部分嘛，对，那你说是不是只有世新没有啊 ？M312奈米啊 ，M31，你看融资大降，对不对？反正大家不相信嘛，你看看，他在干嘛？他跟谁？跟着台积电的2奈米前进，对不对？这么高阶，应该说这么先进的制程，你看看我们台湾的这些 IP 厂，我们台湾这些 IP 厂，世新啦、M31啦，人家都是跟着台积电的2奈米、3奈米。先进制程 CoWoS 小晶片组，对不对？ 3D 的立体堆叠，是不是？他们都是站在这个最新的技术的，但是它共通的特点是什么？共通的特点是 M31 股价大幅度的修正过了，世新也还在打底哦。世新你不要看到，世新最近有涨到3000块，但是它的股价的水位还在底部。跟台积电比起来，台积电算底部吗？而且台积电的融资是打死不退的，散户也买很多嘛，零股交易也非常的高嘛，这就代表说即将泡沫化嘛，人多的地方不要去，这个是股市的真理啦。因为太多人都知道了利多，它绝对不是利多啦。股票会动，一定是有人不知道了利多，或者人家只是拉上去，后面再来编故事，让你去买的。我们在操作面的上面，我们找的是有独占性的，我们找的是对岸正在起步的东西。预祝各位操作顺利。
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